豆花怎么卖呀？10块。十块。这里面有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牛肉。这是牛肉。这是肥肠。我要一个肥肠。这里吃是吧？嗯，再要一个豆花。啊、嗯。一个肥肠，一个豆花。要来的。是不是有米饭呀？我要再要一个米饭。要麻辣吗？要微辣。微辣是吧？微辣我就不给你放那小米椒了。放一点点吧。放一点是吧？麻。最后一斤。就是那个辣椒。来了，慢点喽，慢点喽。多加点香菜。香菜是吧？对。可以加一，因为我们的那个我们是那啥牛肉菜。这是哪里的吃法呀？四川自贡的。一共多少钱？加这个一起30。这里30。对，一共30。肥肠。咸豆腐，好辣呀！